这座神庙是瑟沙利斯的休憩之地，它是强大的罗雅，在很久以前保护我的同胞免于灭绝。他牺牲自己阻止弥斯拉克斯，不过随着他的死去，沃鲁敦的丛林也化为一片沙漠。他该复苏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我很担心是不是有什么东西阻止他重返人间。帝国以后该怎么办？消灭了感染，我要向你致上谢意。不过时间急迫，我感觉到有股黑暗正在滋生，控制着这座神庙。却抓到了消灭敌人的诀窍，你非要停下来捡干净尸体才肯走吗？瑟沙利斯才是我们的目标。沙利斯之眼竟然不见了，拿回那些宝石，放回原本的位置，我们才能通过。
沙利斯牺牲自己来阻止弥斯拉克斯的时候，我就在现场。如果不是他的话，这个世界早就陷入一片混乱。啊，他的圣所应该就在前面。等等，那些入侵者是谁？他们在亵渎色沙利斯。妖术破除了，不过神庙的防御也苏醒了。帮我治疗，然后我来关闭他们。一定要！我主宰一切。风暴消散，我回过神来了。